位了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那但是有点可惜的是，传一刚刚2把都没射中。你有在看吗？有，我有在看，有那个声音超大声的，但是都没中。我们这边蔡大头是我们中埔交流道下来有名的餐厅，对。然后这边会有3宝。是哪3宝？哪3宝？对，哎，就是这3宝。等一下，这个是烤鸡吗？对对对，就是你不能吃的烤鸡。这是命运的安排。汉典，自己说要带我吃遍全台的烤鸡。我有答应过你，我有答应过你。好，我等下看你表现，好不好？因为你刚刚没打到，但是等一下你可以扳回来。好啦，皮的部分给你。哎，我最喜欢吃皮了。好，哎，我怕我有点胡椒盐。OK， 好，那这样可以。那你们吃肉，我吃皮。可以，有赚到，有赚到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对，有3宝嘛。第2宝就是砂锅鱼头。哇，这边也有，嘉义一定要吃的。嘉义一定要吃的，对。第3个就是茶油煎鸡。茶油煎鸡。对，嘉义的那个大埔这边的特产就是茶油，用茶油来煎鸡。对，台北没有吃过。对。这有机会跟他讨教一下这个做法吗？有，然后那个皮也是尖尖的，你也可以只吃皮。为了你设定，谢谢拉拉。所以吃2种皮，以后你就吃皮。对。不是，下次我赢怎么办？那就换我吃皮。对，不见得我每次输嘛。对啊。那这边的负责人。老板，这里。哎呀，老板，您就是蔡大头吗？是吗？是本人吗？大头。头没有很大啊。本人不是我，但是我是店长。你好。OK， 你好，怎么称呼？瑞。瑞。听说这边的那个茶油煎鸡是我们平常没有听过的，是这边的特色。我们这边的特色算是大埔这边出产那个苦茶油，是。然后我们会用那边现榨的苦茶油过来做茶油鸡。对。啊，因为我们这特点是我们是用半煎炸。我们如果要去大埔吃的话，其实我们最近在中埔交流道这边就会。中埔交流道就马上吃得到。对，迅速把深山中的美味拉到这个。是。对。那我们可不可以学一下这个技术？没有问题，好吧？但瓮窑鸡跟砂锅鱼头都帮我们准备好。好，因为3宝我们都要吃，3宝我们都要吃。是。拉拉也帮你们画的，有没有？谢。你看这个画的多像，多像。有画瑞本人，有画的比较瘦。哎，有。而且头发比较多。是。它这个自动会修理的，没有问题。里面请。好，谢谢。蔡大头，有3宝：瓮窑鸡、茶油煎鸡、砂锅鱼头鸡。是什么？没有鸡，没有鸡，只是为了要押韵。但是瓮窑鸡跟砂锅鱼头，我们是基本上都会吃到的。但是这个茶油煎鸡，这算是很特别。我们茶油煎鸡的话，是算我们店的3个招牌的其中一个。对。招牌鸡肉是选用1.8公斤重的黑羽毛母土鸡。真的好像一定要1.6、1.8那个大小才是最好的哦。对，因为它如果超过这个重量，它的肉质会变老。对，就比较不会那么好吃。所以它反而是用大小，不是用年纪，用重量。对了，重量，了解。然后那个是什么？茶油吗？没有，那个就是我们等下要加的秘密武器。秘密武器，秘密武器不能讲。好，商业机密。那我可以闻啊？可以闻。是什么？那我知道，我闻了我就知道。提示一下。那可以讲出来吗？讲啊。应该就是酒类，黄酒啦，哎呦，类似，就是绍兴啦，女儿红啦，差不多啦。对。那茶油这个是？对，这就是我们茶油要用的茶油煎鸡，然后用在地的嘉义茶油呢，也是嘉义的。这也是这山上的茶油，一定是用嘉义在地的，对，都是在地出好。山上茶油，然后这就是切好的老姜还是老的老。就这几样。那主厨你只要出一张嘴指引我们就好了，因为我们这边有炒鸡的达人，我们的小帮手专门就是在炒鸡，最会炒鸡跟吃鸡。对，煎到有啊，我们这个锅已经有预热，对，大概到一半，再没有问题。那你喊停。这个油要多一点，一次选几年？对，我们这个有点算半煎炸，用半煎炸，太煎炸，就完全不是。对我以为是干煎呢。然后现在就可以先下鸡肉，就直接下。对，是要慢慢煎。对，半煎炸。这个鸡肉就是没有腌过，就是切块而已，对不对？对，切块。我们就是吃它纯原味。这个大小真的切得非常的一致，对。好，下去泡温泉。好了之后就可以加姜片，哦，也是姜片也要下去，大概1把，不要怕。我的手掌特别大，所以1把根本就半锅了。你是用嫩姜，可以再多一点，没有，这是老姜。哦，要用老姜哦。要开始要搅拌，拉一下，对，让它受热比较均匀一点。哎，我们店的茶油煎鸡比较不一样，因为一般你吃的那种苦茶油鸡，它都是湿的。
对对啊，我们是做干的大 A 啦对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做起来那个姜片，它是吃起来像饼干一样。啊，这个我喜欢，这个我喜欢，这个超棒，这超棒。我们就做跟别人我其实自己很爱做的是麻油的干煎鸡哦，对，但是也没有倒那么多油，它就是真的是麻油干煎。倒这种太多不行啊。对，然后它那煎起来姜片也是像饼干脆脆的。对没有，因为你油够多，它受热比较均匀。对懂。正所谓油多菜不坏嘛，对，而且礼多人不怪更。好的保留它的肉质，对，吃起来不会柴柴。真的啊，对啊。哎，现在你已经可以闻到姜、有啊茶油有啊跟鸡的香有味。啊，茶油的味道。原来不是只有麻油对味，茶油也是很棒。也是厉害我。觉得新鲜的食材就是简单，真的不用很多东西，它就是这样。对啊因为就是这两种而已茶油，对，在一个秘密武器。不要太过复杂。对，但是最厉害的就是它这个鸡。你刚刚一开始就讲说这个鸡叫什么鸡？这叫黑羽毛鸡啊，这个是母的，哦因为它的肉质会比较细，比较嫩。才能够这样做的。还能进啊，鸡不是进熊的嘛？正常，因为它的水分在慢慢释放，对然后炸到后面之后，它那个泡泡就会不见。有对。看这个油油亮亮，你看哇，你看那第一眼光是这样看就已经饿了。其实这个也很像鸡汤的概念，哎，其实有一点类似点像哦。可是我们这样不用调味吗？哎，不用，咸味是从哪里来？我们就加在那个里面。哦，这个啦已经在这里了，在里面。所以里面加了这个里面还要加什么东西？对，我们里面有加一些。这个就是商业，大概一些商业性，不要这样讲到这边就踩刹车，点到为止啊，对点到为止。水分收掉。茶油这样味好香哦。对啊。味道，这个现在已经蛮脆的了吧？这个颜色，谁受得了？到鸡肉跟那个姜片稍微恰起来的时候，就其实这样可以了吧？这样是九成了吧，对不对，对？已经差不多啊，这时候就可以放哎，放我们的秘密武器。来，煎一半，一半的，好，差不多。好来，来哦，对这个姿势，对，是有在做菜的，很好很好。然后就稍微让它煮，要让它的那个挥吸收挥发掉。现在明显泡沫就没有，水分就跑掉对了。它的味道就哇，天啊，好香哦！哇塞，这个真的是秘密武器受不了，真的。哇，这个受不了，我饿了，我饿了。哎，这一定好吃的啦。现在就差不多了。 OK，来起锅，哎，来关火喽，对，关火。各。来，可以啦，哇，看哇看，塞！哦 ，Jesus Christ！所以无敌那我们这我怎么比较想要吃姜片呢？我觉得姜片好棒哦，所以完全不用调味，因为在秘密武器都在里面。茶油煎鸡完成。我为什么2发没有中 ？Oh my 因 god！为你看我们茶油煎鸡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瑞在准备。我发现你除了皮，还有这姜片，还有姜片，姜片 OK 吧？给你吃，是姜片非常 OK，我很 OK 的，吃起来了啦，都是自己的兄弟嘛。好饿。这个真的要试试看。其实它最厉害的地方是它的姜片，谢谢，姜片，谢谢，谢谢。吃姜片，饼干一样。瑞哥自己来了哈。没有 OK，没问题，自己来了哈。刚刚主厨说，煎出来的时候要把它放一下会更脆。对对哇，官令。根本就跟饼干一样嘛，洋芋片。这好下酒，Oh 这好下酒，天哪！那个味道整个进去了。对，我看到一盘非常精彩的这是虎头蜂牛肉蛹。风用嘛。我们这边附近大埔啊、阿里山这边有一些蜂农。忍不住想要问一下，范姐，啊，这讲，你会怕吗？因为他这个有一些，我应该是问你，你会怕吗？你之前被叮过？我不怕啊。所以这样吃进去是没事的。没问题，绝对没问题。你吃起来真的也就不会有针，像盐大家的酥鸡。问题都是有没对有，针，那针你已经处理掉了。不用处理，因为它根本还没长出来。哦，对，这绝对没有的啦。好了，你不要被它外形骗了，勇敢。不，他谢谢。这跟大小是没好关系。了，好了，哎，这是虾子，对了，我怕。喂，反正长得很像。哦，这里面还有小虾米，对对对，这是我们西虾真。的就是盐酥鸡很的味道。好吃哎其。实它有椒盐的。哎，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。试试看啦，好啊，突破一下。你用当做是虾子。对，真的，你不要它看就是虾子，好不好吃？没什么味道。很好吃啊还，不错哎。对啊，真的啦。哎，你以为舌头会肿起来，对不对？不会不会。那你这边特色是蛮多的，就比如说我们讲的三宝砂锅鱼头就嘉义的嘛，然后那个鸡
对，凤寮鸡，鸡，然后还有三宝煎鸡，然后还有这种也算是三产。对，对我们比较特别是我们鸡肉都会帮客人剥好，对，然后我们下面还铺面线，让面线去收它的鸡肉的汁，还有鸡油，就鸡油面线。对，迫不及待，迫不及待。那直接先我就挖开吧只能吃皮嘛。可以了，吃起来，可以啦，对嘛，大家都好兄弟。这一次我们会吃不完。对了，吃不完。对啊这么，大，我们真的认识好瑞之后，以后比如说我们现在比如说上去南部拍戏的时候对啊，来中埔一下就是他们这边，瑞这边是开多久了？你这边去年2月6号还没满2年，还没满2年。很新哎。可是我看外面啊，对，那个停车场很大，而且游览车很多哎基。本上都爆满的。对，就是大概从什么时候，每次都是游览车停满然后爆红。疫情过后，其实开始复苏的时候，大家就游览车就一车出来了。就是就今年开始。对，今年开始。 2年那真的是去年的年底那边也有，但是今年就比较多。去年年底就爆红。对，所以你们也不是说爆，大家反应蛮快的同场小弟啊。自己要谦虚，通常爆红是说就好。讲的啦，是，又掉到了。这个该不会是东石的？没有错。轩哥，因为我们老板他其实他是东石人，对但是他的产业是在大埔，对，他们在做笋子。把它带过来。对，待会还会介绍到这2样。笋子对凉是充分利用嘉义的名产。哇，对，就是把山上有的东西都带出来。对，山海都有。对，这个是我们的笋丝控肉。哇，那我们做的是比较古早味，这个光是这一道就可以磕掉好几碗饭，真的咸香酸，对，有点微酸。曾经有游览车来吃，就为了吃这个。 8桌外带了12份，不是总共12份，是一桌都12份。这个，对哦，那来试一下。对，一桌都12份。他们就是12份，本身就喜欢这个配饭，这个吃下饭的。太下了啦。因为这个麻竹笋是我们大埔特有。哦，麻竹笋，麻竹笋了。对，还是说我们今天的行程就到这边，然后就专心的吃，就是吃饱再说，不要配数，而且要用心去吃。这只是第一餐而已。对啊，谁受得了啊？你们节目太邪恶了。所以我说这次的委托很特别，来吃，因为我们是要完成拉拉的美食嘛任务的话，就我们要吃美食，让他感受到嘉义的美好，对不对？大家可以试一下我们这道，它叫翠玉笋面。其实基本上这附近可能只有我们有这道菜。笋面，因为你把它切得很细，对，它是用麻竹笋的笋尾，就是最嫩的地方，它只能手工的切，对，它刀工因为它啊，很嫩，用机器切的话会烂掉。哦，对，这个是很考验刀工的了，真的对，切得很细，就跟切的面一样，砂锅鱼头哦，我们的汤头 Oh my god 主打不会太油，这个很重要。这很重要。现在沙茶酱也是自己特制，对，一定是这样全部。东西都是特制。哎，真的这个汤，对，不会太咸，而且它是清甜的，又不会太甜，对啊，对吧？哇，哦，这个汤太好，因为我们知道砂锅鱼头一定是有沙茶在里面，对，可是但是比如说嘉义很多的，有时候会糖放太多，是会太甜，哦，这个是刚刚好每一家的 style 都不太一样。对啦，而且我们很少看到老板自己跟我们吃的那么起劲，对，表示真的很喜欢自己的东西，对自己的东西有热情，对才会这样子对啊他没有吃腻，有热情，对，凯勋这道真的有煎得好哎，煎鸡对啊，瑞哥给几分？这个我们刚刚处理的这我们刚个，刚现学现做的，你点头我就来这边打工了。 OK，一咬得开，就成功了。对，哦，它那个就是又好做又简单，对又好吃，对，真的很棒因为你。知道它的秘诀，对。对，这个是蛮特别的花园。对啊，这个地方很像秘境。弄得很漂亮。好多落羽松啊什么的。这是什么秘境啊？这什么这样？对，日本景点嘛。那个山茶花最多的一个山茶花，哦，茶花园呐。然后来做一点浓郁。好，太好了，非常好。我们很少主动对，我刚刚在饭桌上还说，哎，这一集怎么这么好，一直吃。然后过那一餐之后，可不可以给我点工作？吃太饱了。刚好一点劳动。浓雾达人。哦，真的。我今天好多达人就开始厉害的。我今天一个人好多茶花来了解一下。来。
哦，这里都是哈。对，都是山茶茶花。花。哎，秀珍姐姐，好漂亮。哎，我带3位型男来找你了，哎等一下是来打工型男哦。帅哥。哦，帅哥，对帅哥，欢迎来参观我们茶花园。秀珍姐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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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，你好。拉拉跟我们说，您这边是南台湾最多茶花品种的地方。应该是这么讲没错，对，应该是这么讲没错。因为在我们这边来讲，本来我大概是上千种嘛，哦，现在慢慢比较不好种的品种，对比较寒冷的云南品种，我对就比较少种。是现在大概有700、800种左右，也是很多啊，真的很对啊，现在在我这700-800边像这一颗。你会记得要嘿，伊是几蛮多哦，对大概是这样，从这样我捡起来开始扦插，对，开始种，到目前为止，帅哥，猜看看，美女，你也要想象哦，2年了。 ，18岁姑娘一朵花，哎，她到底有多久？那就是18年了，你都已经讲了提示了，对不对？对，19岁了， 19岁哦，19年那这样哦，长得很慢呢，长得很慢。真的很慢呐。对真的很慢，很慢的茶新鲜的啦。品种这么多，我们我不懂的人看到说哇好漂亮，那我们这个要怎么认啊？你要不要可不可以帮我几们乎的对啦几个特别的？你看，来好这边来，来，这边请。 Follow you，这个是早花品种，从10月份就开始开花了，它叫贝拉，红贝拉。哦，Bera，贝拉真好，听，对啦。对对对，它有黑贝拉、红贝拉，有花贝拉。对1月份、2月份、3月份都是赏花最好的时嗯间，点。我现在是丢弃的时候。对对对所以我哪个贵人够回来，可能叫更漂亮对，你唔免半个月就做水啊，搁半个月，你若12月中旬你就做水啊。来，我帮你们介绍这一下一个它的名字叫做对这一颗对叫乔伊肯德利克，我简称拢讲是乔伊。 Joy，你看这一颗，它可以开全部白色的，哦，也可以开条纹有点的，粉红。也可以开红色的。同一株啊，对同一株这样子哦同一株哦，对哇，一颗花里面可以开出蛮多品种，是蛮多是那所以蛮多颜色一颗花，对不对？它叫 Joy。对。那如果很多 Joy 多 Joy，就叫做 Joy 嘛。 Joy，对啊，对，刚实在它也是有可能全部开出来是红色的。对，嘿，因为这张花是早开，尤其是在我们台湾来讲的对啦哈，它是超好开的品种，几乎有种地花的人拢会想要种一张 Joy。再介绍第三个，来继续第三种品种，而且就是你记忆力很好哎，700多种，你都全部都记得起来，每一个都是他的小宝贝。太多儿子了吧？这一颗就是香奈儿茶花。白的这个吗 Chanel 都是英文名字哎哦。 ，Chanel，它是百宝塔啊，可是为什么我叫它香奈儿？因为你介意香奈儿。没有，你叫过香奈儿每个人一下来，因为大家都讲我要买香奈儿茶花，哦，哈，因为咱香奈儿是不是一个插花系列？是插花的 logo，哦它的那个茶花，它就是茶花用，的就是用这个就花，这一朵啊，很完整啊，非常漂亮，对，非常漂亮用。这个品种的这个 logo，啊，反而它叫百宝塔，没有那么多人认识它，跟人家说哦，香奈儿就是这样。那样你跟人家介绍都听到都以为你们家美女如云哈。哦，对啊，Joy Chanel，这是我女儿，对，Chanel。对呀，Amanda 这样我们家有2大美女。我刚刚看您跟我们介绍那个那么细，19岁，那这一株很粗呢。应该这个有没有破100岁啊估？计比我们年纪还大。这个应该比来，我要给你介绍这张哈。对。为什么我们家有那个台湾的纯的苦茶油？对，它就是采籽用的。哦。它是采籽用的苦茶树，也是咱台湾的山茶花其中一个品种。在日本。弄山茶花籽油不是苦茶油，你咱台湾弄讲苦地油，对，它一的是苦地油的长蕊嫁接起来的。哦，对，它是嫁接的品种，我们不能说算它几岁，它是旧的野青枯改嫁。可是这个照理说也有40-50吧？哦，不止这个粗度应该搞不好100年。对啊，这么粗100年的啊。对对对，这应该是镇园之宝了啦。来，我带您来找我的镇园之宝。哦，来看一下。还有镇园之宝。对对对，
我这摆帮您看一张哈，较特殊的，就是从茶树的根挖起来的哈。啊，你看它的根，做特殊的金主人。这也是一个造型啊。对，它是一个很自然的造型，不是靠人工去雕塑的，大自然的结构。这一棵嫁接到目前为止大概19年，迈入第20年。对，也是。它的品种叫红贝拉。介绍一个较特别的品种，以这个品种有3色，有红色，有白色，有黄色。还有黄色，对，也有黄色。这个品种它叫海棠，算是接受度上盖管的这张花，因为它从8月份就开了。是。8月份一直开，开到大概是4月份，人花拢总得要结束啊，已经结束。这张花我都唔免去收割，所以这张花伫过年的中间，只要它大颗，整个都是花，全部那很壮观哦，红彤的，很漂亮，红彤彤的，对，很喜欢开啊。这边年纪最大的，我们自年之宝，它的根大概。跟刚刚一样的百宝塔，对，它是香奈儿百宝塔，香奈儿，对，香奈儿，这一棵106岁。对啊，它那个头一样粗的那个直径，你看，这边粗成这样子，但你地花伊袂讲这管呢，就是矮矮的。你若讲种里出来对哈，它不会说有那个太高，还是你要移植那种困扰。那娃娃脸，对，娃娃脸永远是这么漂亮的。对，真好。改天你们如果有那个缘分过来的话哈，整个开才会壮观。1、2、3月的时候，对，过年期间欢迎来赏花。一定的，经过这里，对，家人来看。我有看到一株这个黄色的，就是伪装成木瓜的插花，这个到底是什么？这个应该是真的，这是木瓜，它是木瓜吧？对吧？那也混在这里面。它叫黄金木瓜，是一片无意当中是朋友拿给我种的，好，一起生出来的是黄色的了。照理讲不大好吃的，对，观赏用的。所以彤姐也是她的开心农场啊，了解了，想种什么就种。经过还有看你种一些葱啦什么的，对啦，这是阿孙的杰作。给他。那今天该不会要我们帮忙，就是采收这个木瓜？应该没有，今天要花束，让你们刀瓜子。好，来 ，OK， 来，挖树，挖看，挖茶树。下次我想看到你，我想要看到你。亦或者他私底下是一个难搞的废物。不要哭啦！看到你要高兴。就是现在啊，脱光就站在这里。媳妇勾公公的手走路正常吗？假设我有媳妇的话，我是 OK 的。小姐不息地24小时不断线，强档综艺节目热映中，搜寻东森娱乐台。真人打工旅游实境节目，跟着我们一起远离城市吧，探访最美丽的台湾风景。赶快订阅！请问今晚住谁家频道？记得开启小铃铛喽！铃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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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